在全世界范围内啊，狗的老年性心脏病啊都是个难题。大家好，我是二哈。随着果果年龄大后心脏不好，咳嗽厉害，生活中该怎样调理？听听上爷爷讲的吧。我家这个小狗去年开始咳嗽，一检查超声啊什么的，那个瓣膜性疾病、瓣膜性退行性疾病，我挺在意这个小狗的，陪了我13年了。就是不让它难受，因为它现在呢是喘的厉害，然后呢咳嗽，舌头也是粉色的，也没有紫，它就是喘气快。我感觉到它整体的体质啊也还不算太差。根据这些病的情况分析啊是这样的，一般的考虑到这种情况呢是肺和心的问题比较明显，可以把它这个病的话呢又分开，把这个心和肺又放在前头和后头。如果是心脏为主的话呢，我们就叫它叫心肺病，就是由于心脏造成的心功能不好，然后进一步的会影响到肺的呼吸，有咳嗽或者有痰，是这样的。如果说是先是肺有问题，也会影响到心脏的时候，我们就叫它叫做肺心病，当然是以咳嗽有痰为主。你这个根据你说的情况看呢，检查的心脏的指标比较多，像什么二尖瓣这个萎缩狭窄啊，功能不全，而且又从另一个角度看呢，它的舌头还不算紫，对，很粉红。这说明什么呢？这说明它的氧气啊不是太缺，就是说它以心脏为主的这种心肺症。通过这些分析看，这个点位啊放在纠正心脏上来，可能就是个比较关键的地方了。对，您说的没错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我就提我的意见。我这些年来治疗的心脏病当中，就是凡是有心脏病、心肺不好的狗，建议它吃处方粮，因为这个里头啊有利于心脏恢复的这个成分。尤其是缓解心脏的肥大呀，缓解这个心脏二尖瓣的这个功能啊，这些有好处。这是第一条。第二条的话呢，就得搞好管理，不让它受凉，不让它劳累。第二个建议的话呢，算是食疗的方法，还可以给它增加鸡心这个食物。鸡心作为一种特殊的内脏啊，对心脏的恢复是有好处的，既可以是食物，它又可以养心。要是吃它会不会什么胆固醇高啊什么的这些呀？鸡心呢是一个特殊的组织，它里头的纤维啊，这个心脏你拿下来以后，它自动的还会跳，因此在心脏里头啊，基本上是脂肪都在外边，表面的油都搅掉，都给它搅掉，然后的话给它剔掉，然后再开水下锅紧它2分钟就可以了。好，明白。